醒我心意，使我能想你。神啊，你的意念向我何等宝贵，其数何等众多。神啊，求你鉴察我，知道我的心思，试炼我，知道我的意念。主，你是陶匠，欢迎收听由张君丽传道为您主持的《清醒的心》。我所造，是我的恳求。平安，每日吃灵粮，清醒又刚强。我是张君丽。昨天在3章7节，我们看见耶稣退到加利利海边去服侍，那就是从这里，也就是3章7节一直到7章的23节，就进入了耶稣第2次周游加利利布道的阶段。今天我们读马可福音第4章，继续来看这个阶段当中的事迹。本章特别记耶稣的教导。第1节说，耶稣又在海边教训人，这是这一个时期耶稣服事的一大特色，他着重教导，并且是多用比喻来教导，所以本章一连就记了5个耶稣所说的比喻。第1到20节是撒种的比喻。这里就说有一个农夫，他出去撒种，他遇到了4种情况，有落在路旁的，有落在土浅石头地的，那有落在荆棘里的，还有落在好土里的。这个撒种的比喻在3卷对观福音，就是马太、马可、路加当中呢，它都列于这一系列比喻之首。就第一个，主耶稣要用这个比喻来回答众人心中最大的一个问题，也就是我们昨天提到的那个问题，说为什么文士和法利赛人会这么样的拒绝主耶稣？原来因为每个人的心田状况不一样。第10节就记当时那些跟随耶稣的人，包括门徒都没听懂。那11到12节，耶稣就对他们说，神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道，若是对外人讲，凡事就用比喻。所以我们看见，由于犹太教的领袖们他们对主的拒绝，耶稣在这里的服事方式改变了。起初他是宣告神的国近了，那是1章15节。那现在神的国却成了奥秘。对于那些有心追求神国的人，他用比喻就使他们容易记忆，一讲他们就知道。但是对于无心追求神国的敌对者，那耶稣就引用以赛亚书6章9到10节说，叫他们看是看见却不晓得，听是听见却不明白，恐怕他们回转过来就得赦免。意思是说，神国的奥秘只向那些愿意活在其中的人来显明。对于那些故意抗拒福音，甚至还要杀害耶稣，要迫害神国之道的那些人，他们既然与神国无份无关，就没有必要让他们知道。下面第13节显示，这个撒种的比喻是解开下面这一系列其他比喻的含义的一个关键。所有的比喻都是在测试着我们的心田是怎么样的一块土。然后14到20节，耶稣解释了这个撒种的比喻。他说，撒种之人所撒的就是道。道这个字就是 word， 就是指神的信息或者话语。所以耶稣自己就是正在撒种，那就是他的道。种子撒出去，那也就是道讲出去以后会有各种的结果。15节说，那撒在路旁的就是人听了道，撒旦立刻来把撒在他心里的道夺了去。这个路旁就是表示人无心接受主的道，他太轻忽的对待，听了道却好像无动于衷不去实行，所以很容易就被撒旦夺去了。16到17节说，那撒在石头地上的就是人听了道立刻欢喜领受。
可是啊，这个道如果没有进到我们的心里，成为我们生命的一部分，他说他心里没有根，那么一切的热心就不过是暂时的。那即使为道遭了患难，或是受了逼迫，这我们知道是那个太阳出来晒它所代表的。他说那就会立刻跌倒了。然后18到19节说，还有那撒在荆棘里的，就是人听了道，后来有世上的思虑、钱财的迷惑和别样的私欲进来。哎呀，这实在是太真实了，是不是啊？这几样东西都是啊，他说会把道挤住了，就不能够结实。这指的是不能够把神的道从生命中活出来哈。然后最后第20节说，那撒在好地上的，就是人听到又领受。这里的这个听和领受，原文的时态都是表示继续不断的，这不像前面几节的听，那个时态都是一次的过去的听。好，就好像雅各书1章24节说，他看见听见，走后随即忘了哈。但是现在的这个听跟领受呢，是继续不断的听，继续不断的领受，那这就会造成它并且结实，有30倍的，有60倍的，有100倍的。所以人只有真正的明白，而且持续的领受主的道，才能够让神的话从我们身上活出来哈，所谓的结实100倍哈。然后下面21到23节是一个点灯的比喻。他说，人拿灯来，岂是要放在斗底下、床底下，不放在灯台上吗？这个斗底下的斗啊，是那个量米麦的一个量器。这里主耶稣除了像马太福音5章15到16节所说的，说人要有好行为之外，他也是在解释自己使用比喻来教导人，不是为了要把真理向外人隐藏起来，乃是要启示他，让那个道，也就是让真理啊，能够放在灯台上，越照越明。因此他接着说，因为掩藏的事没有不显出来的，隐瞒的事没有不露出来的，而且他说有耳可听的就应当听。然后24到25节是量器的比喻，说到啊，你们用什么量器量给人，也必用什么量器量给你们，并且要多给你们。这个比喻因为对象不同，在马太福音是指不要衡量论断人，在路加福音是指要分享恩典和爱给别人。而在本章这里呢，是比喻我们要把所领受的那个神国的奥秘也要传授给别人更多，那神也就是会让我们明白神国的奥秘更多。所以接着他就说，因为有的还要给他，没有的连他所有的也要夺去。然后26到29节是种子生长的比喻。看，耶稣又用一个种子来做比喻，这里是说那个种子它会自然生长的那个力量啊，它就来象征神国的成长力量。这虽然撒种的人，也就是说那个传福音的人啊，他们并不明白，但是神国的扩张的潜力，它是不会受到任何影响的。那一直到那个收成的时候到了，这是指世界的末了哈。主耶稣是在鼓励门徒只管殷勤的去撒种去收割，成长的结实则要把它交托给神哈。然后30到34节，耶稣继续用芥菜种的比喻来说明神国的成长那种爆发性的力量。中东地区确实有一种高到5公尺高的大芥菜哈，但是它的种子非常小，犹太民间认为那是世界上最小的种子，所以就用来比喻神国的开始常常是微不足道的，但是终究却必定长大成为那么大，远超过世间一切的王国。33节特别说到，耶稣是照他们所能听的来教导门徒，也就是说是按照门徒能够理解的程度哈。所以耶稣真是最伟大的老师，他体恤门徒的程度，并且是34节说没有人的时候就把一切的道讲给门徒听。今天还是这样哦，每一次我们读经，主就讲给我们听哈，感谢主。35到41节就是
著名的耶稣平静风浪的神迹啊，这是回到耶稣的行动这条叙事的主线来。我们知道加利利海是在水平线以下700英尺，周围的山岭上常常有气流从峡谷中吹下，所以在水面上会形成大风暴。这个时候啊，耶稣却在船尾上枕着枕头睡觉。那门徒叫醒了他，说：“夫子，我们丧命，你不顾吗？”有没有发现，我们都是在险恶环境中就只会埋怨主不顾哈？其实不是主不顾，而是我们自己还没有信心哈。这是第40节，耶稣在这里显明他对自然界力量的那个主权，这是他神性的明证。明天我们还要看见他一连串的神迹奇事来证明他是神。我们先休息一下。本章特别写明了耶稣是善用比喻的好教师，也是掌管大自然的救世主。经由他所说的比喻和他平静风浪的神迹，他为我们显示了一神国度的特征，以及二暴风雨中的平安。我们先说一神国度的特征。我们看见耶稣他是信手拈来他用一连串生活化的譬喻，就为我们揭开了神国度的一个角落，让我们瞥见神的国是一有生命的，二是要传播的，三是可安息的。先说一是有生命的。昨天在第3章，我们看见耶稣所做的都是以人和生命为中心。那本章我们就看见他所讲的也都是生命的信息，例如他所讲的都是以生命种子为例子，而且他也是以撒种的人来比喻自己的传道。我们知道种子它是小而不起眼，但是它有生命，有生命就会自然的发苗长穗，不断的成长，而且它有着像芥菜种那样虽然是最小，但是却具有极大的爆发性的一种改变能力。感谢神，我们信的不是死的道理。约翰福音1章4节说生命在他里头，然后约翰福音6章63节也说耶稣的话就是灵，就是生命。他把他的生命之道，生命的话语深深的种在我们心田，扎根在我们的灵里面。他说就要发生长大，结实有30倍、60倍、100倍的。哈利路亚。所以我们的心田不但是不要种坏种，而且也要注意是不要种空心的种子。什么叫空心的种子？以前作家三毛有一首短诗叫做《梦田》，他后来谱成了很有名的校园民歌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？他说每个人心里一亩田，每个人心里一个梦那后面说用它来种什么？用它来种什么？他说种桃、种李、种春风。很美，对不对？我们在心里种一个梦想，种一个希望，文学艺术音乐爱情想象力等等，人生有很多这种很美好，但是
不一定有生命在其中的种子，那就会像春风啊，很美很好，可是会飘散。没有连结于生命之道的种子就不扎实，不能结实百倍，也没有天国的永恒价值。但是我们的心田是好重要的一亩田。箴言4章23节说，因为一生的果效都是由心发出，是不是？所以真的别忘了，我们要在心田里种下主耶稣的生命之道啊。第二，要传播。这几个比喻还有一个共同的特征，就是它们都是要发散出去的。种子要撒出去，灯光要照出去，量器要量了给出去。不出去的种子就如同石子，出去了改变就会发生。那个种子会发会长，灯光会显会漏，量器也会带来神的那个多给的祝福。神国的原则就是这样，要多多的给出去，传播出去的。有学者还特别指出，第1节你看他说耶稣在海边教训众人然后有许多人到他那里聚集，他只得上船坐下，然后就特别说船在海里，众人都靠近海，站在岸上。这个海是象征外邦世界。我们比较但以理书7章3节跟17节那里说有4个大兽从海中上来，然后到了17节就说那是指4王要在世上兴起，所以海就是指世界，是不是？然后船呢，它是在海，就是在世界中，但是它却与海有分别，所以它是象征教会。岸上那就是这些人不在海里，而是从世界分别出来的，但是他也还没上船。那这是什么？我想那就是指慕道友，是不是？所以第2节说耶稣就对他们讲啊传啊，教训他们许多道理。他明明知道这些道讲出去，大部分都会被仇敌吃掉，被太阳晒干，被荆棘挤住所以大部分都没有效。但是他还是讲啊，他忙得要命，连饭都顾不得吃，他也还是要讲要传。那今天教会也是这样，我们要有耶稣来坐在我们中间，坐在船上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向那些在岸上观望的人群要来传讲主的道，不论他们听了以后是有飞鸟来吃啊等等的这些情况，我们就是要传。正如灯不要放在斗底下，让我们也不要紧握着种子，高悬着量器，而是我们都要传出去，撒出去。第3，可安息的。我们看人所撒的种子都只有一小部分能够落在好土里，那其他的岂不是白撒了吗？可是26到29节，耶稣却继续的说明说，神的国的那个成长啊，它是照着生命的规律在循序渐进的长的。只要有神的道播撒在人的心里面，它就自然会先发苗，后长穗，再后穗上结成饱满的籽粒。所以人在撒完了种之后，就可以安心的黑夜睡觉，白日起来。那个种子的发芽见长都是出于自然的，这是第28节。所以神国的成长是在于神这可以参考哥林多前书3章6到7节。那还有前面第25节也说到，量器怎么样量出去给人，就必然也会有量给他的，而且是要多给你们所以也不需要我们去忧虑。神国度里头没有劳苦重担，神的儿女，我们放心的安息吧。第2大点，暴风雨中的平安。我们知道马可福音16章他总共记了17个耶稣所行的神迹，其中第6章的耶稣在海面上行走，跟本章的这个平静风浪的神迹，它是单为门徒而非为外人所行的。
而这两个呢，都是在暴风雨中四下大平安，这就充分显示耶稣是掌管自然的主，而他对于信靠他的门徒们有特别的恩典预备呀。这个平静风浪的神迹在马太跟路加都记了，但是马可福音这里有几个特别的细节，分外的生动，显示出一、耶稣的仍在；二、神迹的独特；三、耶稣的安息；四、耶稣的体恤与权柄。我们先说一，耶稣的仍在。这是在第36节，马可独特的记了一句，说耶稣仍在船上。就是说从第1节我们知道耶稣他是在船上教导，然后门徒呢又因为他的吩咐而去遣开群众，预备船具要过海等等，而整个这个过程说他仍在船上，他没有离开过。感谢主，今天我们的生活屡有变迁，但是耶稣仍在船上，他仍在，他永在，他永不离开。感谢主。第二，神迹的独特。我们看人生是苦海呀，常有风浪。即便第35节说耶稣是自己对门徒说渡到那边去的，也还是会遇到风暴。所以第36节说也有别的船和他同行，就是说每一条船都遇到风浪。人生在苦难这一方面是很公平的，但是差别在于只有这一条船上有主啊。同样的，每一条船也都领受了风浪平息的恩惠，但是只有这一条船能够见证神迹呀。所以每一个我们所经历的神迹都是主独特为我行出来的。因此主啊，我真要跟你说，我绝不上别的船，我要与你同舟，共度今生的风浪。感谢主。第三，耶稣的安息。我们看马太第8章和路加第8章都只说耶稣在船上睡着了，可是马可在这里特别形容耶稣是枕着枕头睡觉，这是第38节，就特别刻画出他的那个睡眠呢，好像那个容貌特别的安详，他跟外在的那些风雨真是何等的对比。不论任何环境，耶稣的一无惧怕，耶稣的完全安息，都是我们得救的最大确据。想想看，我们在人生的风浪中，常常我们不是被风浪淹死的，而是被自己吓死的。求主帮助我在风暴中能够看见主安详的慈容，而与他一同的享受安息。第四，耶稣的体恤与权柄。39节说耶稣醒了就斥责风，那个原文是他立刻醒来，立刻胁迫风，有重复的2个立刻。为什么呢？耶稣有绝对的平静，外物是不能够撼动他的，但是他为了体恤门徒的需要而立刻就行使权柄。他向海说住了吧，静了吧，风就止住，大大的平静了。看到耶稣大有权柄，所以门徒他们心里惧怕，彼此说这到底是谁？连风和海也听从他了。然后耶稣对他们说，你们还没有信心吗？是的，只要我们有信心，我们就要经历到再大的风浪也要被主平静。他是不误事的神，他大有权柄，更宝贵的是他连续我们。以上我们在本章所默想应用的是一，神国度的特征，它是有生命的，它是要传播的，它也是可安息的。第二，暴风雨中的平安。本章特别显出在风浪中耶稣的仍在，还有神迹的独特，耶稣的安息，以及耶稣的体恤与权柄。让我们一起祷告。主啊，
谢谢你是何等体恤的主，你照门徒所期盼的弥赛亚国度降临的那个心情，对他们讲说神国的事，又照着他们所能听的，是用比喻来对他们讲道。你也照着门徒所惧怕的，就为他们平静风浪。主啊，我赞美你，在你没有难成的事，因为有你，我始终可以在人生的旅途中笑看风浪。祷告奉耶稣的名，阿们。自己有多渺小，眼前的风浪有多么高，但在我里面的主耶稣大过风和浪。人生的风浪像歌利亚，但我有信心像大卫王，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，我笑看风和浪。眼前的风浪有多么高，但在我里面的主耶稣大过风和浪。人生的风浪像歌利亚，但我有信心像大卫王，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，我笑看风和浪。耶稣基督的胜利，他平静风浪，他战胜仇敌，我靠他的胜利，因为万心都向他跪拜，他是至高全能的主宰，风浪都不走他赐的安息，我靠他的胜利。手里，他平静风浪，他战胜仇敌。